比较好呢？送包包、送衣服都不如送下面这本书，那就是由美国作家塔拉写的《你当下鸟飞往你的山》。这本书呢，比尔盖茨曾经倾心推荐过。它主要讲述了一个17岁之前从来没有上过学的女孩是如何成为剑桥大学的女博士。塔拉用她的亲身故事告诉我们，原生家庭虽然不堪，但你仍然可以通过接受教育以及自身的努力和奋斗，去塑造一个全新的你自己。让你的女儿能够多读书，丰富她的精神世界，是比给她任何的物质都更加的重要。因为书里面还有这样的一段话，我觉得说的很有道理。我们生命当中都有一座真正的山，属于我们自己。希望我们每一个人最终都能像鸟一样飞往我们自己的山。同时在晚上还有这样的一段话，成为自己的山，再去找心里的海。你不必属于出生的那座山，但你当像鸟飞往你的那座山。知不足而奋进，万远山而前行。总之，岁月漫长，值得等待。物质给人带来的快乐其实是很短暂的，但是读书给人带来的精神快乐，并且让你的女儿活得更加的清醒、独立，有学习的欲望，不忘终身努力奋进，那才是最好的礼物。所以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，建议不论什么样年纪的女性都可以去读一读。现在的女性都应该去拿到属于自己的大女主剧本，而不是还觉得嫁得好比读书好更重要。